谢你谢你哈。好佳哉哦，医生讲唔免洗胃，用吹吐的就好啊。妈，你放心嘛，我无代志。只要我会当好好的活咧，就代表是天公伯啊，爱我来替你解决你的代志。佳龙，你毋是讲我若是肯乖乖来病院接受治疗，你啥物话拢要听我的？你讲话还阁算话人吼？好，那安尼，我爱你甲迄银行的定存的钱啊，甲伊领出来，借互阮妈，帮助阮妈渡过难关。迄钱我真正无法度用啦。迄银行的口座明明就是你的名，你是安怎无法度用啊？要是刘家讲你答应我，根本就是空嘴无舌，你根本就是在骗我。有请咯，我看你根本哦，就无甲我死活当作是一回事啊。环环，你莫闹好无？我无咧闹，我即摆做认真的呢。你敢知影？不好有三，除了有好以外，还阁有其他两个不好是啥？是啥？第一，若是爸母在做不仁不义的代志，做囝儿时势无去甲伊口劝；第二，就是爸母老啊，厝内底阁无钱，啊毋过做囝儿时势煞无去趁钱来请养爸母。这第一点我拢无做甲到啊！我毋才会互阮妈去安尼做为非三做的代志，我已经足不好啊！可是即马若是连第二点我拢做袂到，安尼我真正是不孝的逆女呢。敢讲你爱我排这款的罪名，安尼一世人后悔自责心。我当然无可能害你，妈，请你莫阁做歹代志好无？你安尼只是搁较为难我甲环环尔。哎呦，我要哪会知代志变甲安尼？我毋是挑工的啦。若是法度，我嘛无希望环环遮尔啊痛苦着。好啊啦，即马哦追求是非无意义，解决代志哦才是上重要的。妈，你毋是上后钻迄法律的漏洞，无哦，你赶紧甲嘉龙啊，看要安怎会当不动声色，甲迄钱摕到手啦。嘉荣，你即马吼去银行啦，讲你的硬件胖件啦，爱用新的硬件吼，甲恁爸爸妈妈替你办的定存吼改出来。好啦，就安尼办啦吼。环环，嘉龙，敢讲我会无珍惜甲你的感情？敢讲我会想要放弃宝宝？啊，毋过管安怎讲，我袂当甲阮妈放的毋管啊。你甲宝宝，咱是一家人。啊，毋过我甲阮妈，我嘛是一家人啊。可是我若是真正互阮妈掠去关，伊安尼一世人拢无法度出来，伊就爱伫咧港仔内底过伊最后的人生呢。安尼我会一世人拢无法度面对我家己。嘉龙，我知影这件代志互你足为难的，我嘛知影咱安尼处理并毋是上圆满的。啊，毋过我真正无路通好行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好无？哎呦，是安怎代志会变到安尼啦？这件代志若是互阮妈甲阮姐知影，伊若怪我就准拄线，我惊伊对你根本就无法度谅解呢。我毋惊，为着阮妈，不管是婆媳大战还是姑嫂战争，我啥物拢毋惊。可是大家若真正是一家人，我相信一定会当互相谅解啊。佮怎讲，迄本来就是你的钱啊，咱只是提早甲伊摕出来用尔，咱也无毋对啊。环环，多谢你。